镜头转到圆山，为了庆祝儿童节，圆山乡公所特别准备了素食店的早餐，要送给乡内的小朋友作为儿童节礼物。而乡长江永和今天来到了圆山国小，跟小朋友一起来用餐，提早过节。配合儿童节，圆山乡公所今天特别邀请麦当劳叔叔来指导圆山国小学童如何正确洗手。乡长、校长和乡民代表等贵宾也化身为肥皂、水龙头等道具，和小朋友一起互动，现场气氛相当的愉快。乡长江永和表示，每年为了挑选儿童节的礼物，让公所伤透脑筋，生怕小朋友会不喜欢，加上乡下小孩很少有机会到素食店，因此今年特别选择素食店的早餐来作为儿童节的礼物。一年的这个儿童节，每一个公所在选择礼物的时候，可以说都吃伤脑筋，送的东西呢，小朋友有的嫌说不好算，有的说不实用，有的说金牌，所以呢，每一次要选择儿童节礼物呢，咱拢是啊绞尽脑汁。今年呢，咱就是讲无来改变一下，来跟麦当劳这个企业吼合作，请这个麦当劳叔叔来到现场，来送这个早餐呢，和每一个油山乡的这个儿童来用啊嘞，这是阮公所呢，今年无同款的这儿童节送这礼物咯。今日咱这麦当劳的这个叔叔呢，嘛来跟咱圆山国小来做第一场这演出啊嘞。看到了汉堡，每个小朋友都相当开心，也都大口大口的来吃。乡长今天也特地来陪小朋友共进早餐，提前欢度儿童佳节。宜兰新闻记者赖福兴采访报道。